1月20号下午，台东高商在109学年度第一学期修业典礼当中，欢送任教43年、110年2月1号届龄退休的张新文老师。其实每一次教导学生徐志摩的再别康桥的时候，他的最后一句就是说，轻轻的我走了，我带走一片云彩。我也认为当我离开这个地方的时候，我也可以做到不带走一片云彩，可是实际上没办法带走一片云彩。最主要的是，我觉得带走的是所有孩子们的心，还有就是奉事的这些同事们给我的友情。因为一个人如果活到65岁的时候，基本上如果是其他的行业的话，大概没有办法就是有年轻的朋友，可是活到65岁还是一样有很多17岁的朋友，所以我觉得这是生命里面我觉得最快乐一件事情。对。张老师曾经任教于瑞元国中、关山国中、关山工商与台东高商的学生，上台献花给老师，拥抱一下老师，感谢他在学时的指导与陪伴。民国67年，张新文22岁时任教第一年，在瑞元国中所带过的学生徐坤明、林秀珍也前来为老师祝福。我是张新文老师大学毕业后教的第一届孩子，瑞元国中第9届的学生，这是我太太林秀珍，我们是国中同学。新文老师22岁一毕业就来到瑞元国中，我特别戴了瑞元国中的帽子，去年50周年庆的时候才过。那我们很幸运的可以跟新文老师结缘，同时他也促成了我们这一段姻缘。我们结婚了31年了就是他一力促成，非常感谢老天这么眷顾，除了眷顾老师之外，也眷顾我们。我们好不容易等到他退休，否则的话，他在教育界他就是完全就是专注，你连约他时间吃饭都没有，我就想不懂了，怎么那么忙呢？不过他真的是非常专注，等候到了时间，我们也该约妥了，以后时间长长久久。我非常希望他现在退休了之后，可以回到我们乡下，来帮忙协助照顾部落的孩子。我现在带了瑞元小学堂、瑞兴部落小学堂，还有一大批的老人家，做的都是公益事。一个人行为代表他的父母，也影响下一代。那我也把这句话当作我的座右铭啊，从以前到现在都是这样子。他是我最敬爱的老师，真的是很谢谢他。张新文老师视学生为子女，不少后段班学生经其调教，成为杰出人士。令人头痛的问题学生，经过他的引导，走回正途。他曾经分别在75年与105年获得教育部的师铎奖与杏坛芬芳奖的肯定。我民国82年，帮我爸爸接我爸爸从关山国小退休。我爸爸在教育界45年，他今天来接我姐姐退休，他在教育界43年。我爸爸退休的时候还当了8年县政府教育局的荣誉督学。5年的育人高中的校务的顾问所以说我家他们两个人加起来在教育界，在台东后山的教育界，应当贡献是超过100年了，所以我个人与父亲跟我姐姐在教育界工作，隔起来100多年，感到非常的荣幸，非常的光荣，非常的荣耀。退休就是要有退休的打算，希望姐姐回到家不要把我当学生要把我当弟弟把我的孩子当着他的子女这样子，不要再是张老师了。谢谢，祝福我姐姐。张老师表示自己喜欢阅读和摄影，退休后可以随心所欲的发展兴趣。台东所在综合报道。人生的旅程嘛，就是这样子。有上车有下车嘛，对，下车就做好准备，继续往另外一个旅程前进。